各位朋友好，我是彭启明。昨天午后呢，锋面尾发威，让台湾附近的天气呢很不稳定哦。午后热对流非常的旺盛，全台几乎都有雷阵雨哦。那短时强降雨呢，仍然让很多人呢感觉到雨势蛮大的。好在呢，非常快速的减弱消散。午后雷阵雨呢，对于晚上来说的话，其实会舒服很多哦。那今天锋面呢已经通过，大气会稍微稳定一些，转为是这个太平洋高压影响的环境。不过呢，台湾还是位于高压的边缘，很容易有午后雷阵雨的发展，尤其靠山区要多留意哦。遇到这个大雷雨的时候，仍然要务必听到雷声，请入室内。那过去一周呢，其实大家很关心的低压是否会发展成为台风。尤其这个从东太平洋生成，经过换日线，算起来将近6000公里以上的长途旅程，经历了消消涨涨，还是维持着。虽然说成长为热带性低气压过，但是前几天前呢就被降为低压了。位置呢现在在菲律宾的东方海面，大约在台湾的东南方有1100公里的海面上。从结构上来看的话，有增强的趋势，但是预期呢将沿着高压边缘往琉球方向移动。那速度很快，周六呢就会接近琉球附近往北前进，然后呢受西风带的带动逐步的消散。那这个低压呢有再成长的趋势，也不排除有发展成为台风的机会。不过纵使发展成为台风，直接影响台湾的几率不是很高，尤其是时空环境搭配不起来。所以预计这个周末呢，台湾还是典型的夏季有午后雷阵雨的天气。那下周呢，高压会再度的牺牲增强，在台湾附近呢会转为偏东南风到偏东风，下周会是一个典型的夏季天气，高温呢有机会会比过去呢再上看大概再上升一点点。午后热对流还是有的，主要是以靠山区为主，平地比较少，类似的情境呢可能会持续到月底，会是非常像是夏天的形态。那西南季风呢预期在未来一周会有显著的减弱，也间接影响到东亚的季风潮的发展，那台风发展的机会会短暂减少一些，预计呢要到八月底或者九月初会再度活跃起来。统计上呢一年平均有26个台风，那今年呢到目前为止还不到一半，仍然要做好该有的防台工作。以上气象由天气风险彭启明提供。